我用双手成就你的梦想。耶克！嘿，各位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我是小数点。今天这一期要给大家带来如何成为英雄联盟界更高端玩家的一些打法技巧。这些打法技巧呢，是适用于各个打野位置上面。好，今天我们要着重讲一下李青这个英雄该如何进行正确的游戏。这一局可以看出，我们这边呢先是入侵了对方的一个红 buff， 在对方红 buff 处做了一个视野。可以看出呢，这一场对方的打野也就是蜘蛛，他选择的是蓝 buff 开，而我选择的是红 buff 开之后呢，是进行到中路进行一波 gank。 我是示意的我们的中路要注意他自己的位置。好的，我进入草丛之后呢，我先是示意直接进攻对方的亚索。我贴近对方英雄之后呢，是先用一技能减速到对方，对方给我踏上虚弱之后，我不着急交出 Q 技能，所以对方的亚索就算是闪现离开小兵的位置呢，我也是马上可以跟上闪现一发 Q 技能，对方也是无法逃脱的。好的，这里我是打算直接进入对方的野区，就算和蜘蛛正面对刚的话，我也是丝毫不虚的。刚好我也是队友过来支援我，我也是一个一发 Q 技能打中对方的红 buff 之后呢，加上惩戒反掉了对方的一个红 buff。 当对方蜘蛛交出闪现之后呢，我们就没必要继续追击了，我们可以继续去我们自己这边呢，是进行刷野或者是进行 gank。 因为刚才中路已经 gank 过了，我觉得我这一波的话，我是清掉这个河道蝎之后，接近三级或者是到达三级的时候再找机会去上路 gank 一波。这一波假如能 gank 到的话呢，我这一波就是前期是一波完美的一个 gank 路线。gank 掉对方中单之后呢，是入侵了对方的野区，然后抢走对方红 buff， 再找机会上路干一波。而上路这个兵线的位置本来说是不好抓的，但是我们亚索是被瑞文压制，这个瑞文也是血气方刚。好的，让他先前面去秀了一波之后呢，是等瑞文交出技能之后，我一发 Q 技能打中之后呢，跟上一发闪现带走瑞文，留下一个眼和 W 技能呢，方便逃生。当对方的蓝 buff 刷新之后呢，对方的蜘蛛只有两个选择，要么就是守护自己的蓝 buff， 但是在野区他又拼不过我，因为前期我已经在线上和自己的野区建立很大的优势，所以说他只能放弃。而对方的第一个红 buff 也是之前被我反掉，所以说这野区的资源基本上全部是由我掌控。在这里呢，我是建立了团队很大的前期的优势的情况下，进行下路的一波 gank， 发现对方没有丝毫撤退的意思呢，我也是一发 Q 技能打上去之后呢，没有解决掉对方的一个露露。但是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战场持续时间已经持续了至少十几秒，对方的一个蜘蛛赶到之后呢，是逼退了我们 ADC 的一个闪现，之后呢，我跟上没有把对方露露解决，反而是自己送出了性命。我觉得这一波呢应该是适可而止，往后撤，没有解决到对方辅助的情况下，不应该再贸然前进，就算换上对方辅助，这个结局也不是特别好的。相信关于蝴蝶效应，很多小伙伴一定是认为这只是在电影里面有的情节，但是我确切的告诉你，在英雄联盟里蝴蝶效应的一个作用是非常非常恐怖而且令人震惊的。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上单已经在前期第三级的时候越塔强杀了对方的一个赵信，而我们的上单是没有选择回城，而对方的赵信是传送上线，而我在这里呢是选择打一个河道线，而我们的肥红娜呢也是示意我来上路抓一波。我当时是想升到三级之后呢，有了护盾能够更好的保护上单，但是我们的上单已经按捺不住，直接上前时和对方的赵信拼了一波，可想而知，因为他没有补给的情况下，是直接被对方赵信干掉。好，这里我一发惩戒掉小兵之后，一个回音波是干掉对方的赵信。在这个时候呢，我虽然是干掉了对方赵信呢，这里可以看到我们这边的兵线呢是完全被对方死死的控在这里，可想而知，下一波菲欧娜回到线上，有可能就会被对方打野直接干渴致死。那为什么我不清掉这个兵线呢？我是发现这个兵线不对劲之后呢，我是想试用我的上单快速推掉兵线。假如我趁着我自己血量非常低的时候呢，把兵线推过去，很有可能被对方打野收掉人头。所以，我先回去补给一波，收掉红 buff 之后，再去上路反蹲一下对方的赵信，有可能就能够帮助到菲欧娜。
但是这一波呢是我计算失误。我们这边的兵线呢一直被卡在了对方的塔下，而菲欧娜呢是又是一个清线比较慢的英雄，尤其是在前期没有出在九头蛇的情况下，而对方的赵信呢一上来就和我们的菲欧娜进行正面的对刚，对方打野迅速赶到的情况下，我们的上单也是迅速交出人头，这一把我们的上单完全崩盘，导致这一局直接输掉了比赛。大家都知道李信的阿技能熟人保卫是他的最重要的技能之一，当然呢你这个技巧呢也是需要你多次的练习。这里呢是我们的上单传送上来之后呢，我就是要配合自己的上单打出他的大招，就用我自己的阿技能。虽然呢前面是直接很顺利的杀掉了对方的一个辅助，但是大嘴的输出也不容小觑，我一个闪现加上我的一个神龙摆尾呢配合亚索的技能呢是收掉对方的一个大嘴的情况下，我自己也葬送掉了。其实这个时候呢千万是你自己技能释放的时候一个重要的环节，也就是不能用使用闪现和阿技能的配合。下一次gank你就会注意到，就是比如说上一次我是虽然帮助上单拿到两个人头，但是用到了我闪现之后呢，而不是用的是插眼回旋踢，这里可以马上看得出这个后果是什么。这里呢是配合我们的队友呢进行一波上路的 gank 之后呢，也是直接上拳，我插眼加上一个回旋踢是没有踢出来，因为我插眼的速度还要继续摸眼，这个时间点是足够给对方瑞文放出一段眩晕的。所以说我的阿技能是被打断了之后呢，稍后放出来是配合亚索杀掉对方，但是我自己葬送了一个人头。这里呢我们的下路组合已经被对方干掉，我这个时候要一个人面对对方两个人，而且对方的上单打算传送下来，我也是适时的往后撤一下，骗掉对方上单的传送之后呢，我发现对方的索拉卡血量已残，摸眼之后一个 Q 技能带走了对方的一个索拉卡，然后一个神龙摆尾干掉了对方的男枪。假如我第一选择是奶妈的话，有可能两个人都杀不掉。当我解决掉对方两个人的时候呢，我也是直接是进入了对方的野区进行了野区资源的掠夺，这一点非常重要，尤其是在比赛之中大家一定是可以看到，当你自己的打野在野区建立优势的时候，一定要进行对方野区的一个反 buff， 更重要的是你可以在这个时候趁机在对方的野区布置你的视野，或者是清掉对方的一个视野，就算这个时候对方进行一个包夹也千万不要慌，像李信这种非常灵活的英雄是十分容易逃脱对方的追杀，只要你对这个英雄十分熟练呢，完全可以把对方玩弄于股掌之间。